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打开这个蓝色，是一个小蘑菇糖。看看这个黄色里边是什么？它是一个正方形。你们猜到是什么了吗？是一个骰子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美乐迪哨子糖。我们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小丸子软糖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小猪佩奇巧克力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公主奶酪棒。猜猜蓝色是什么？剪刀小果冻。猜猜绿色是什么？小果冻。跳跳糖。小鸟。